不看路的，让开，让开！嗯，那那那。 有人托我带句话，血债定要血偿。就凭你，走，就在此地等我。走。 说救我！啊、你怎敢以郡主为诱饵、啊？事发突然，卑职还要狡辩。说此事不怪李伯，都是我的主意。明日你哪儿也不许去。 就在别院，好生陪着郡主、啊。冷静啊！你别生我气了，那个就当是补偿你的小礼物好了。 我甚是喜欢你今日这套装扮呢、啊，这正是妩媚深藏，行侠路，柔情悄也遇剑风云台之人不得动心动情，也许自白居贞的一眼，我就已经输了。 真希望这一切都早点结束。我想和你就这么守着，管他外面的纷纷扰扰。东家。 何掌柜，你看看这件衣服，是不是还算上乘的？他反正就穿过一次，不如给天狐。是，啊，天狐凭什么穿别人的旧衣服呢？哎，这些都扔了、哎。东家。哎。 哇，定元丹啊，好东西，千金难买，可治百毒。我留给金师良。啊，对了，柯掌柜，他走了，你也会有好处。你底下那个屋子小，从今往后你就搬上来，就住这一间。我说真的。好了，今日我也累了，我回屋休息，你万万不可打扰。 啊，还要劳烦你去找一下明玉，跟他说，让他明日一早去广辉庄，和莫爷会合。